基隆也好久没有这种盛况了，超美的。今天彻底马家自由，认真钓铁板的钓友，最好的达到20几只，钓天亚或白带链钩的钓友也都有不错的收获。海里满满马家的盛况，好像多年不见了。昨晚大家钓得很开心，也被捡得很欢乐。大家都说好久没被捡这么开心了。窜桃 vibe 和大肚鱼铁板，多年来依然是钓马家的常胜军。这只公斤级的油带是今晚大尾奖，还有不少体型优良的3、4指白带。